好，我是宁乖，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咯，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先问一下姜医师哦，刚刚讲哦，这个姜姜好，每一种姜都好。那台湾当然本地夏天的嫩姜哦，很多人把它做小菜或者入料理吃。那冬天的时候，几乎所有滋补的料理都会加老姜哦。其实不同季节哦，我们都可以取得不同的姜的食材。那姜里头富含的营养素哦，确实非常独特。没错，其实哦，你可以说姜它真的是一个最常见的药用植物，你知道吗？因为你去查这个 Google Scholar， 就是学术搜寻网络里面的，你可以发现姜用在人体上面实证研究，甚至做到前瞻对照双盲研究一坨拉鼓了。那我们随便讲几个改善感冒这个很早就大家都有概念那甚至于古时候人说你感冒就要喝姜茶，对不对？对。那帮助消化，在美国为了这个帮助消化或者去除胀气啊等等的问题，有人把它姜做成胶囊，在美国的保健食品店卖。那当然台湾是没看过了，不过你可以知道它有这个功能。那另外一部分呢，它在这个真正的研究里面可以看到，它有效的可以对抗伤寒杆菌、霍乱弧菌这种很毒的细菌。它可以把细菌搞死啊。然后同时它也有一定抗病毒的效果。那另外一个部分是在这个癌症的研究里面发现，它有让细胞自我凋亡的功能，它有让这癌症细胞所谓的细胞毒性的功能，所以它有一定的抗癌的功能。所以其实姜它是一个很简单的食物，可是它确定是有很多医疗上的疗效。像我有一个病人他才40几岁，然后呢就是他说他严重到什么程度呢？他连夏天他都不敢吹电风扇，不敢吹冷气。那手脚都是冰冷的。然后动不动就感冒，动不动就感染。那他就觉得自己一直是生病中，你知道吗？那后来我就跟他讲说，你这个办法也不是办法，那你要不要去运动？他说，哎，没够，我起来，我试过了，没效。好，那我后来想一想，我跟他讲说，那你要不要考虑一下因为我觉得他四肢冰冷的，真的太厉害。他说他常晚上睡觉冬天会冷到自己醒过来，所以他循环太差，很差。那我就跟他讲说，你要不要这样子，你把那个姜母拿来煮红茶。对，那姜会提供姜烯醇嘛？对，那姜烯醇会让你的中心产热发热。然后呢，你红茶的茶红素可以促进血管的扩张，所以你刚好这个热就可以被茶红素，因为血管扩张的关系带到周边去。对，他吃这样子，把它当做一个简单的饮品来调养之后，他发现第一个问题是说，他的睡觉睡到冷到醒过来机会就减少了。OK， 那手脚比较温暖，温暖之后他去运动，运动之后他觉得手脚就更温暖，那后来渐渐的就改变了他的体质。对，所以你可以发现一个简单的食物其实也会对病人产生很大的影响。他说血管可以回春吗？你点头。是。怎么回春？而且血管很多时候你看不到，你如何去检验它回不回春？事实上是有曾经心脏科医生跟我讲而且文献上后来也发表出来，他有总共那个研究是总共有10几个病人他是很重度的多条血管的多处的狭窄。OK， 好。那多到一个问题，让心脏科医师都不想治疗，你知道吗？因为你那么多个病列，那么长的病灶，那你的什么？你要把支架一个一个接吗？那你接了之后，这个再狭窄率会太高。对对。所以这些病人就被通知说回去了。就不用治疗了。自生自灭。对，就不用治疗了。结果很好笑这其中有一半的病人后来没有死掉，回来再做这个所谓的血管摄影，心导管。结果他在这个一半的人里面的一半，在做之后发现，居然有人整个血管的原来那个狭窄的地方通通不。这几个人大概第一个问题是因为被宣告要死了就要回家等死的时候，他第一个他这个炸的也不敢吃。这些所谓的加工肉品的加热超热的方式，比如说烤的，他也不敢碰。那第二个他吃。常常吃很多现在认为能清血管的东西，像蒜，甚至于黑蒜。那后来紧接着就证实说，把蒜发酵变成黑蒜之后，居然可以溶解血管里面的斑块。OK， 这在动物实验跟人体实验都被证实过。黑蒜，所以从这点看起来，的确是血管经过你自己的努力，很多血管是可回春、可以再修复的。对。那当然除了这些饮食改善方法之后，现在科技当然也在进步了。那在研究里面，在2007年的 Circulation 就循环那个他们心脏科的很出名的杂志里面也提到说，像实验室动物那个血管都已经坏掉了，病变后里面有周状硬化块的，你给它做一个体外反搏，它这个血管也可以修整回来。什么叫体外反驳？体外反驳它就是压迫你的这个周边的血管，
脚部的血管依序压迫上来，然后把血逆流冲上来。他发现这个逆流冲上来，结果它可以产生的这个血管新生因子，产生出内皮干细胞，也可以修复血管。所以现在的科技其实不管从食物还有其他的器械，你很多方法都可以拯救你的血管。我有一个六十出头岁的一个先生，我现在都不能叫他老先生，我都六十了。他本身就瘦瘦的，就你知道吗？肌酸酐大概1.4的时候，照算他已经是第三级肾衰竭了。这个1.4还是正常值，差一点点而已，他就第三级肾衰竭。可是人家现在三级肾衰竭，可是在门诊也是追踪的很好。一直到有一个秋天哦，他听到他朋友在网络上传的什么东西啊，这个养生茶。那他用了大量的姜，老姜，那加上枸杞，还有红枣，叫他说整天喝。听起来是养生啊，听起来很养生啊。那个老先生也觉得说，对啊，身体就比较弱嘛，又瘦瘦的，多喝这个东西，应该血液循环等等都很好。他就毛起来灌，你知道吗？那灌到有一天，早上起来再喝，喝到中午的时候，突然间觉得就心跳就很不舒服，心脏心悸的很厉害。那就流冷汗，那家人就害怕，就给他送急诊。急诊室一查，哇，心电图看到很高的梯坡，然后呢？一抽血，钾离子多少？8.4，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他在他有肾脏疾病，他喝那么多姜茶，钾离子太高。对，更巧的是，他在喝姜茶之前2-3天前，他有一点感冒，所以他也吃了所谓的退烧止痛药。那退烧止痛药又会阻挡钾离子的排泄啊，真的。对，所以他就万元住在一起，他就钾离子很高。就那一次因为实在太高，而且心跳已经看起来太不行了，所以我们打了降血钾的那个胰岛素之后。还是动尾条，我们还是给他洗肾洗了一次啊。那不过后来至少后来是有救回来。从这个图你可以看到哈，随着嫩姜、中姜、老姜，越老的姜什么东西，钾离子越高。钾离子可以高到300多哎，因为这个植物的根茎类其实钾离子常常很高。哎，我先打个岔，可是如果是高血压的人哦，他喝一点钾离子高的东西，可能就是 balance。他血压反而会比较漂亮。但是肾脏病的人就要小心。我们病人就吃不起这个东西，所以不要听到人家讲养生，养了别人的生不见得养你的生，你知道吗？就是对高血压好的养生茶，可能对肾脏病有点负担。对，而且这样毛起来喝就会搞到去住院，差点死掉。